学校里的几种人。哦，瘦了，男生，男生来帮我搬书嘛，我的书很瘦，快点啦！哎，放废了，放废了，男生，男生。哎，母亲，嗯，你喜欢吃热狗吗？热狗，嗯，什么啊？这个，白痴啊！干嘛？瑶瑶，啊，假如你是司机的话，我是什么？我是司机，你是乘客。不是，我是爱斯基摩人。好冷啊！什么啦？我是司机的。干嘛？好吗？不可以。不可以，这个呢？真的假的？